地震当下就是整个黑掉，然后我们就从五楼坐营救飞车这样子，就从五楼摔到四楼、三楼、二楼、一楼到地下室，然后才听到一个很大声的啪。没有，我知道他在哪边，我拉到他，啊，可是没有办法拉，啊，瞬间失去比真的比慢慢失去还可怕，跟的感觉，因为我家长也不在了，所以我就觉得是我的家是跟。就跟不见了，就觉得好难过啊！从今就觉得啊，有希望。很明确的听到说有喊说里面有没有人，那我们一直喊，是传不出去的。然后是下午六点多，那个赖副总统刚好巡查到这边，然后赖市长当下跟可能旁边有个嘉义救援队队长，他就刚好要准备休息，然后就没有休息，听妈妈拜托他之后，他又爬进来，而且那个空间就是比一个橱柜还小的空间，撑在那边撑二十小时。就连救援队大家都讲，那个位置绝对是尸体，绝对不是活的。以他们的经验，救灾人员随时报告救灾进度，并且要求黄金72个小时缩短为24个小时，尽全力抢救生还者。很感谢他，如果当下真的没有他在现场，这样子去，而且外面的环境是6度，他在外面待满冬天，然后走到脚都。我老二第一天找到，然后我老大是第六天才找到。你们需要找到我的孩子，我说，所以我们要知道说进度，然后接下来要怎么做，所以我们都是跟着他后面跑，想要了解这样子。因为那时候他每次看到他的时候，他眼睛都肿超大。对，不知道，就是反正就是憨憨这样子啊。刚第一年的时候，我就说我不习惯。就是一直听不到人家喊妈妈。如果那时候我完全已经没有生育能力了，我就不考虑了。可是那时候我30几岁，还可以，我觉得还可以啊。只是说怀孕过程不是很顺利，高血压很高，妊娠高血压。后来她早产，她7个月就早产。火化当天，她同学有送一个模型。要烧给他的啊，上面是写红字的店，哎，啊，我有看到，哎，啊，我才想到说啊，他以前有提过，哦，那我们就来帮他开一个店这样，哎，啊，当然现在这个动机要变成我们生活的动机，哎，这是变我们最主要的那个往前走的方向。那时候我们只知道赖市长很用尽各种方式来帮助我们，哦，让大家都能够在灾后能够安身立命。我内心是满满的感激啊，除了感激以外，还是感激，再三的感激。是的，我也利用这个机会，向海内外每一个帮助过我们救灾重建的人，再度表达感激。那时候很多人都很忌讳，然后几乎没有建商愿意来做，一盘散沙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。赖副他们也是很积极，跟市府团队，他是帮忙我们协助跟营造厂啊协调啊，营造厂跟那个建设公司啊，不然说真的，我们小市民哪会懂得这些那么多事情？那时候要成立都市更新会，凝聚力大家很意见很分歧，成立不起来 啊，所以赖市长提出了一个双轨制的创举啊。他所谓的双轨制的创举，就是说让想要离开的人都离开，要想重建的就尽量重建。
而且因为他实施双轨制，我们在做任何事情决定同意比都很高啊，所以就加速我们所有的决策。重建第二个最大的困难就是资金的问题，但是帮了非常大的忙。然后其实他也不是只有帮了这些忙啊，第一个他卖了我们90坪地，所以保证我们已经有足够的地，我们一定可以盖得起来啊。第二个他也帮我们媒合了最好的建筑师，帮我们媒合了台南当地最优秀的营造公司来帮我们盖。他有一次卸任行政院长的时候，他还打电话给我，还说要来工地看看啊，工来关心一下我们重建的速度啊。悲伤，因为你日子要过啊。我觉得最重要一点是，因为我们这不是个案啊，我们事情发生是几十户、就是上百户都发生一样的事情，是让大家一起这样子互相这样子，才把它撑过这一段。啊，我们的目的就是要让我们自己能够开心的往前走啊，不然老实讲是很困难的。啊，重要的是说开这个店。就好像跟恒志一起在奋斗一样。很大的劫难之后，我觉得应该就是我一定有我存在的价值，而且重建让我觉得说真的是感受到很多祝福跟爱。